好，那各位线上的老师、同学，大家下午好！非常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线上的直播活动啊！我首先呢，做一个简要的背景介绍啊。我呢是清华大学公共管理学院教师王亚华，也是国际公共事务学会中国区的协调人啊。很高兴呢，我来主持今天的这个活动。我首先呢，简要的介绍一下活动的背景啊。国际公共事务学会啊，英文是 The International Association for the Study of the 协会呢，是1984年，由国际上一批研究公共池塘资源的学者共同发起成立的。2009年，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奥斯特罗姆教授，是这个学会的奠基人。那么，经过30多年的发展呢，这个学会已经成为一个全球性的学会。已经举行了17届国际性的双年会，在全世界呢有广泛的影响。那么这个学会呢，它从2018年开始组织叫国际公共事务周。那么这个活动呢，就是每年是在10月初进行，一般是在1周左右的时间里面，在全世界各地举办 Commons 有关的活动来这个进一步促进公共事务研究和交流。那么今年作为第三届，它的这个时间呢是9月30号到10月9号，在全世界范围内这个举行各种各样的这种和 Commons 有关的这个活动哈。那么今年的这个全球活动周我们主要还是为了促进公共事务有关的知识交流、经验分享同时呢也激发更多的人来参与公共事务的治理。今年这个活动呢，目前在全世界已经进行了多场我们简要的看一下，10月1号呢是在北美洲是由这个Frank 教授是在印第安纳布鲁明顿已经做了一个导论性的一个演讲，主要是回顾30年的公共事务治理的这样一个这个研究的政策的一个梳理。那么在10月3号呢，是在拉丁美洲拉丁美洲已经进行了拉丁美洲视角的公共事务治理的主题演讲活动。在10月5号，在非洲进行了这个水公共事务，就撒哈拉非洲的水公共事务的这个演讲的主题活动。这是昨天10月6号在大洋洲澳大利亚举行的关于这个河流治理的公共事务的主题演讲活动。那么还有这个今天是在欧洲，应该是今天欧洲时间12点是在欧洲举行这个滨海公共事务治理的主题演讲活动。那么这些活动呢，实际上都有那个在线的视频，各位有兴趣的师生啊。如果错过了这个在线直播，可以在国际公共事务学会的官网上来观看录制的视频。那么今天我们的活动呢，实际上是全球公共事务周中国区的一场主题直播活动我们是有请厦门大学公共政策学院的周倩老师来给我们做主旨演讲。那么明天呢还会举行全球公共事务青年网络论坛。将会有6位青年学者围绕公共事务治理进行线上的对话，这个也非常欢迎大家有兴趣来参与。那么10月9号，会举行亚洲区的主要是日本围绕这个日本这个滨海治理，还有一场主题演讲活动，这个呢我们这个预告在官网上也有。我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这是我们今年的这个全球公共事务周它的活动是分布在全世界哈，这个各个州都有哈，实际上各个州都有这个有很多机构来参与。那么我们这个清华大学公共管理学院作为全球公共事务学会中国区的这个，我们是来组织中国区的这个活动所以今天的这个活动背景大致是这么一个情况。好，那么今天呢，我们的这个中国区的活动这个主题呢是后疫情时代的公共事务治理因为我们知道今年以来呢，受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那么我们整个世界
受了巨大的冲击。那么这样一场疫情对于我们公共事务治理会带来什么样的机遇和挑战？那么如何从公共事务治理的这个理论视角来去审视我们这个时代的治理问题？实际上这是我们作为 Commons 学者非常关心的问题。那么我们是请到了厦门大学公共政策学院的周倩老师来对这个主题进行演讲。我首先呢介绍一下周倩老师的基本情况。那么周老师呢早年是在北京大学政府管理学院获得了学士和硕士，在香港大学政治与公共行政学系获得了博士学位，师从林威峰教授，林教授呢是奥斯特罗姆教授的得意弟子我和这个林教授在那个印第安纳也打过交道这个林教授在这个 Commons 领域非常有造诣那么也是 Commons 的重要的亚洲区的这个学者。那么周倩老师呢从他博士论文开始呢就从事 Commons 有关的研究，那么在这个制度分析公共政策这个领域开展了很多有价值的工作，也在国际期刊发表了一批非常有水平的这个国际学术论文，是中国有代表性的公共事务Commons 这个学者之一所以今天呢我们非常的高兴请周倩老师来从公共事务治理这个角度来去审视这个疫情和对治理的这个影响。好，那么周倩老师那个今天这个在厦门通过在线的方式我们来进行这个直播下面呢我们就邀请周倩老师来共享屏幕开始他今天的演讲。我们之后会留一些时间大家进行在线互动所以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演讲的过程当中随时通过这个聊天来发生问题，也可以我们之后呢通过这个在线提问的方式来进行讨论。好，那么下面我们有请周倩老师开始他的演讲。好，欢迎。好，谢谢王老师，谢谢各位同学、各位老师今天到场来参与交流。我是厦门大学公共政策研究院的老师周倩。那么这一次的话呢，就是我们这次活动实际上是国际公共事务学会它的这个中国区的一个活动内容之一。我今天选择的这个论题其实主要是契合当下我们这个疫情的形势从年初到现在我相信这个新冠肺炎疫情对大家的这个学习还有正常的生活秩序都带来了很大的影响。那么我自己的话呢也观察和思考了一些内容，所以今天的话呢，我想结合这个Commons 的理论，对这个后疫情时代的公共事务治理这个话题，与大家做一些初步的交流那么，首先，我们这次的这个。相关的讨论的话呢也是结合我这个之前的一系列这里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交流。那么我们今天的讨论的话呢大概是围绕以下内容开展。首先的话呢得结合中国的这种抗疫实践提出我们今天想和大家探讨的问题。那么然后的话呢我想延伸到就是公共事务治理的理论去做一些更深入的一些思考，来看看我们的 Commons 的理论是否能够服务于当前的一些问题解释和讨论中。那么余下的话的时间我会从宏观层面和微观层面对这个中国抗疫的这个制度优势是什么做一个探寻。同时在微观层面的话呢对于中国抗疫的
制度优势如何转化为治理效能，来结合我们的这个校治理的原则设计啊，做一个分享。那最后啊，我们回应啊，我们一开始提出的问题，想与各位去探讨一下。那么在后疫情时代，在这个公共治理行动场域发生变化的情况下，后疫情时代的公共事务治理之道是否有变化？那么哪些是我们可以继续坚持的？哪些是我们需要进行制度创新予以应对和改进的方面？那么首先我们可以大家的一个共识是新冠肺炎疫情它是我们百年来全球发生的最严重的一个国际性的公共卫生事件。所以它不仅是给各国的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带来了一系列的挑战，同时它衍生带来的影响就是会使我们的社会秩序和经济秩序出现重置。那么随之而来的就是它会造成我们后疫情时代可以听见是吧那么随之而来它会造成的就是我们后疫情时代原有的这个组织基层治理组织集体行动的一些基本逻辑和运作模式发生改变。那么这些新的现象大家其实也观察到了我们后续在讨论环节欢迎大家参与。那么新冠肺炎疫情它的严重程度的话呢截止到2020年10月6日，我们看到全球的这个累计的确诊病例是达到了3500万左右。那么死亡病例的话呢是已经超过了100万例。那么那么我们可以从这个我们的数据服务上看到中国从2月份到现在新增病例的数据它的是始终在一个较低的水平维持了一个较低的水平没有太大的一个重复性疫情的一个出现。那么我们对照美国的情况来看的话呢在几乎相同的时段那么我们这里看到的是三月份的数据到最新的数据。那么它的这个全国的疫情的话呢它的这个新增病例就数量较多那么就目前中国的这个新增的确诊病例的一个基本情况目前是以国外病例为主。那么国内的这种原发性的一个病例的话其实已经非常少了。那么我们可以从这个以上的一些数据可以看到中国的话呢在三月份以后，那么需要注意到的是中国从三月份开始其实就已经开始部署这个逐步复工复产以及复学了那么在三月份及以后我们的确诊病例基本上是维持在一个较低的规模处于可控的一个水平那么及至各个地方实际上去做复工复产的这种行为推进的时候病例数据也没有出现剧烈的反弹，只在局部地区比如说新疆大连有个别聚集性疫情，但是也很快控制住。那么这个情况的话呢，其实与全球蔓延的这种疫情形势相比较来看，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对照的所以我们在去年甚至更早时期开始我们强调我们中国学者要讲出中国故事。那么其中一个很著名的中国故事那就是贫困治理的故事。
那么我们今天正在经历的历史，它其实也给我们提供了一个很典型的一个中国故事，那就是中国在此次这个范围性抗疫的这种治理过程中彰显了它的公共治理体系的制度优势和制度治理效能。那么我们去翻阅这个GPSA 或者是这个美国政治学期刊的一些这个最近的发表其实它对于这个全球疫情，包括尤其是美国疫情它已经做了一些初步的研究但是从我们的这个事实数据上来看我们现在正是我们中国学者从各个学科的角度以及各个理论的视角去理解我们中国它的公共治理体系并且总结公共治理理论的一个很好的机会之窗那么所以的话呢，这个对于我们学者来讲我们考虑的一个问题就是，那么中国这个在抗疫这方面的治理经验是否能够复制或者是移植到这个这个是国内外学者都很感兴趣的一个问题所以我们具体要思考的两个问题就是第一那么中国公共治理体系它的制度优势究竟是什么那么第二就是我们中国抗疫制度优势它是如何转化为治理效能的那么对于第一个问题我们目前国内学者已有的研究有的是归因于这个我们国家治理能力的这种强势那么强调这个国家治理动员能力非常强所以这个使得我们中国区别于外的一些这种疫情控制状况那么对于社会治理的关照的话呢较为少那么另外一部分研究的话呢主要是聚焦在这个应急管理那么这个我了解到清华大学也是有很多学者优秀的学者在做应急管理方向的研究但是我们做 commons 研究的话呢其实会看到首先我们是要尊重它这个事物发生发展的规律如果仅仅是将这个抗疫的这种治理经验理解为一种这种应急性治理的话呢其实是不是很充分的那么其实我们很多现在应急情境下一些做事的规则还有包括它的这个制度设计原则它是来源于我们日常的这种治理理念治理行为和治理习惯的所以包括我们在这个未来一段时间可以预期的时间内可能需要在防疫和复工复产同时并行的情况下那我们就需要转入一个从应急转入到一个常态化治理的模式下那么这其实需要我们从一种临时的治理行为开始思索那么我们中长期该如何应对这种病毒的威胁气候变化等等我们这些对于整个公共群体的一个这个影响那么所以这个是我觉得如果在服务于更长的更长时段的这个中国的治理实践的话，我觉得我们的 commons 的相关的理论，包括我们的 commons 的相关的治理科学研究是可以走出来去做思考和探索的一个方向。那么我们今天的报告的话呢，主要就是围绕以上两个问题去开展。
那么我们今天因为那么我们公共治理理论的话呢它就要回归到我们这个公共事务它的一个产品的这个概念。那么公共事务的话呢它是指具有非排他性和消费竞争性的这样一类资源产品和服务那么这个是它的原初的这个概念上的含义那么我们在量度这个公共事务的时候主要是通过非排他性和消费的竞争性去判断这个产品是否是这个公共产品而不以价格定价高低或者是供给者是谁来做判断。所以这个是我们学习公共治理理论的同学可能就是都一开始都需要去了解的一个事情。那么非排他性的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源于因为公共事务它的产权的所有权就像我刚刚讲的无论它是政府所有还是社区共同所有无论它是由政府供给还是由社区供给还是由或者市场是由一些市场主体被委托来供给所以它是都被要供给给多个使用者共同使用的并且按照一定的规则去占有配置和进行使用行为所以在我们理解非排他性这个概念的时候实际上使用者就已经进入到我们的分析视野中使用者在我们的公共事务治理体系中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那么他们有机会的话参与通过直接参与到决策过程来设定规则那么这个就与我们传统的这个公共政策分析就是有所区别以及我们传统的这种社会治理理论中去强调公民要去争取参与权有所区别为什么呢因为在我们的这个资源治理情况治理情境中它是默认使用者是有实际的权利的。那么这个实际权利如果是深度参与的话呢可能是进入到决策层次。那么最浅层的参与的话呢至少也是它通过规则的遵守或者是不遵守去影响治理的生态或者治理的行为。所以我们认为这种行为的遵守本身也是一种参与方式所以任何的关于公共事务资源治理的研究它都会涉及到一个使用者的一个分析那么第二个基本的维度的话呢就是消费的竞争性那么这个是因为我们首先对于这个公共资源本身它是有价值的使用者觉得它是有价值的那么我们就认可并且认为需要获得并占有这个公共资源的资源单位那么另外一个方面关于消费竞争性的问题就是由于资源的总量的有限性所以导致资源单位它也是处于一个有限量的一个状态那么使用者的话呢只能采用轮流排序或者使用者认为公平或者是可接受的规则来占有资源单位并获利所以这个是我们在理解公共事务治理的时候两个基本的一个维度那么围绕这两个基本的维度的话呢如果我们想要有效的治理这个公共资源并且使使用者能够可持续性的从公共事务及其衍生服务中去获益的话也就是说我们去避免 tragedy of the commons, 避免工地悲剧那么就需要以公共利益为导向超越个人理性确定一套行之有效的这个治理规则并且
确实的执行下去吗？组织啊，集体行动。所以围绕这个问题啊，围绕公共事务啊的治理啊，我们的学者啊也给我们提供了很多丰富的这种理论成果和模型。那么比较经典的三个模型的话呢，第一个就是哈丁的这种工地悲剧啊。那么哈丁认为工地由于它这种模糊的属性啊，因为所谓是公有啊，所以既是公共的，也不确定是哪个具体的主体的啊，所以这会导致使用者无法预期其他的使用者他的人数规模啊，因为我们刚刚讲到了它的是一个非排他性的一个产品属性啊，所以你没有办法拒绝新的资源使用者进入你的这个行动场域中啊，所以哈丁认为在这种情境下你不能控制这个使用者人数规模和这个的情况下啊，那么是很难去形成对于他人的行为的预期和行为决策的啊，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只能顾好你自己啊。为了那么顾好你自己的话呢，其实就是强调的理性的最大化啊，个人利益的最大化啊，所以这就转入了哈丁讲到的这个工地悲剧的问题啊。那么为了解决这个工地悲剧的问题的话呢，哈丁就认为要从根源上解决公有属性不清晰的问题啊。那么所以他建议在1968年的文章中，他建议要将工地归还给国家啊。一开始是女王施舍给牧民的，那我现在不要，我还是还给女王。那么或者是我明确一个私人主体啊，你授权给你，你去承载这个资源治理啊。那么或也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完全私有化啊。那么这个是哈丁啊，以他的这个分析来讲啊，他对于公共事务治理的一个理论思考。那么第二个经典的模型就是 Ostrom 的这个集体行动理论。那么在集体行动理论里面的话呢， Ostrom 比较更侧重的是关注这个规模差异啊。那么他认为规模小的使用者群体会比规模大的群体更容易克服个人过度占有的现象啊。那么这个原因就有很多啊，那包括规模小的群体它的这个交易成本更小啊，那么众人对于这个他人的这个预期也更加明确啊，那包括所以的话呢，这个奥森啊以这样的一个分析视角啊，他认为公共事务啊，当一群人看到一件对大家都好的事情却不去做的时候，那就需要去选择提供选择性的激励啊，提供选择性的激励给组织内的个人，使他们超越个人理性啊，而去追求集体目标啊。那么这个是鲍森他对于这个公共事务治理的一个理解啊。那么在后来在这个我们90年这个 Ostrom 啊，他对于这个他在基于这个前二者的分析的基础上啊，他认为简单的从产权的角度或者是从这个规模的角度啊去理解公共事务治理问题啊，实际上是不全面的。那么那个 Ostrom 的话呢，他在90年这本书里啊，他通过总结这个世界各地啊这个公共事务治理的这个实践啊，那包括比如说菲律宾的灌溉啊，这个日本的渔场管理啊，新西兰的这个牧场啊，高山草地管理等等，通过这些客观存在的一个案例啊，他得出啊，边界清晰、范围一致、集体决策啊、监督、分级制裁啊等等8项有效治理原则。
他认为一项制度啊，尤其是公共资源的治理的制度，如果符合这八项原则，或者说较大部分符合这八项原则的话呢，那么它是能够有效的使这个使用者啊克服个人的这种利益之上啊，而服从于集体目标，并且执行下去。那么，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简单的梳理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有关这个公共事务治理与集体行动困境的讨论实际上是我们学者历来关注和重视的一个研究问题那么我们公共事务治理的这个理论的话呢，它更偏重于是以现实的资源治理和可持续发展问题去为导向而不是一定要去争论是国家治理好还是社会治理好所以他跳出这样一个讨论框架以后他去主张多元的治理主体在共同的这种目标导向下，以多样化、势力化的这种制度规范去协调集体行动，然后达成公共资源的这种可持续发展那么在已有的这种我们的学科的研究方向的这个讨论中更多的是以这个气候变化为这个大的背景影响去做的相关研究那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渔场包括我们的草场资源这些议题其实都是仅仅与这个气候变化对这个生态系统的影响接续生态系统的影响社会治理系统这样的一个思路去进行讨论的那么在今天我们这个新冠肺炎疫情它与气候变化类似，它同样是作为一个全球性的一个风险变量进入到我们这个公共资源的治理体系的这种背景下我相信今后有关这个新冠肺炎或者说在这个新型病毒威胁下这个人类的这个共同体它的这种可持续发展生存和发展会它的具体的行为模式治理实践都会持续的会受到学者的关注所以我们今天的话呢与之前的研究不一样我不是从国家治理的视角，也不是从这个应急管理的视角而是选择探索使用这个 commons 的理论你去试图理解后疫情时代我们的公共事务的一系列治理问题希望能够给大家带来一些有趣的思考那么这个制度分析与发展框架是我们今天在宏观理论部分可能会需要去选用的一个分析工具为什么选用这个？因为这个分析框架的话呢，它首先是这个 Commons 理论里面一个比较经典的一个模型另外的话呢它与 SES 框架比起来那么它更侧重于的就是制度分析这一块那么 biophysical condition 的话呢它的这个所说的这个容量的话呢没有那么侧重那么如果我们要使用 SES 框架的话呢，也就是 social ecological system 的话呢，它更侧重的是自然系统和社会系统的交互那是我们在这个疫情的这个属性上来看我好像这个不太需要用到这个自然系统这一块因为我们即使到现在我们连这个病毒的这个源头其实还没有找到所以这个今天的讨论的话呢也是在我们现有的一些观察和认识的基础上抛砖引玉供大家思考那么我们刚刚给大家稍微的回顾了一下公共事务资源的一些治理理论那么在后疫情时代的话呢我们的这个公共事务治理
情境发生了哪些结构性的变化呢？那么首先我们我觉得是有三方面的变化那么第一个方面呢，就是它的一个不确定性增加。那么这个在我们刚刚就是在理论讲解的过程中其实我给大家也透露到了，就是不确定性客观事实的不确定性会导致个人行为决策的这个不确定它无法很好的预测，所以这个会影响到我们的一系列治理行为那么结合后面的两点我是将它是简做了一个定义是叫做不确定性条件下的集体决策和行为约束。那么首先我们来看一看这个不确定性的方面那么在2019年年底我们这个看到新冠肺炎病毒它作为一个这个未知的全新的一个病毒威胁它是突然出现在这个我们的武汉地区那么在当时的话我们在这个去理解这个公共资源治理的这个情境的时候，尽量要还原它的这个过程。那么在当时的话呢，其实它这个医生也好，患者也好，社会民众包括政府对这个对，我们可以稍微把那个字改一下，那个我们稍对这个病毒本身是知之甚少的我们甚至对一些关键的核心信息是缺乏的，比如说病毒的来源、病毒的传播途径、病毒的易感人群临床表现以及诊治手段我们是一无所知的，这个在初期阶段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当然我们今天从年初到现在的这个几个月的过程中我们的科学家我们的这个一线的这个临床实践的人员他们已经尽可能的在这个不足上做了一个强化性的一个知识信息搜集和知识生产那么所以在当时我们缺乏基本认知的，就对病毒本身缺乏基本认知的情况下所以我们初期去回顾的话，我们的讨论会比如说关于野生动物的食用的习惯问题是吧包括口罩的使用那么更具体来说，比如说应不应该戴口罩，在哪些场合需要戴口罩或者必须戴口罩是吧，那这些都非常具体以及它的卫生隔离措施需要严格到什么程度那其实都是没有定论的那么我们今天来看，在我们已经累积了一部分知识的情况下我们现在对于野生动物食用的这种话题讨论已经过去了，我们不再讨论这个问题了是吧。那么包括对于口罩的使用对于卫生隔离措施的使用，那么其实在中国它是曾经讨论了一段时间但是现在也没有再去讨论了，我们讨论的话题的焦点已经转移到如何在复工复产稳步进行的同时能够保证大家的公共秩序和公共安全。那么在初期的话呢我们事实上可以观察到的是不同的主体之间是很难形成一致意见的那么当时也出现了一些我们讲言辞激烈的一些话题那包括医生是否应该是吧做信息披露等等那其实这些在一定的时间段内进行讨论是没有问题的，因为它就是一个政策讨论和信息分享的过程那么由于不同主体间难以形成一致意见所以这就使得我们在不确定性条件下进行集体决策变得异常困难因为大家都不清楚要做什么以及要如何避免这个伤害自己或伤害别人那么
在这方面的话呢，新冠肺炎疫情其实就超出了我们公共事务治理理论以前讲的一些内容，因为在我们已有的公共事务治理理论的场景中我们会先验性的认为或者说我们会 assume 假设我们的使用者是具备公共事务常识和情境知识的。那么公共事务常识的话呢，就是你了解你的使用对象比如说你是使用这个灌溉水的，那么了解这个灌溉水的它的作用它的这个灌溉顺序应该是怎样，甚至包括它的这个灌溉历史比如说以前的人是怎么样去做的那么我现在是选择继续这样还是选用一种新的治理行为那么这些其实都是已经被资源使用者所获得的一些知识。但是在这个疫情的这种冲击下我们会发现由于这个我们一会儿再讨论那么公共事那么我们由于这个这个历史经验和社会学习的机制是使得我们的使用者在行为场域中他是已经具备了这些知识。但是在疫情的冲击下我们会发现所有的人都不确定自己是否可以按照原来的行为模式去进行个人活动以及集体活动。所以这就使得去清晰分析出某项行为决策的成本收益是很困难的。那么更不用提那基于这种预期去确定行动目标制定行动方案那么这个就是新冠肺炎疫情它在后疫情时代带给我们的一些难题那所以我们在没有及时的知识生产活动以及信息共享的情况下那么人们就会这就会造成我们的这个公共治理体系中的个体会纠结于治理目标的确定而无法达成一致的治理理念和治理行为那么这是第一个挑战。那么第二个挑战的话呢就是它的一个流动性危险那么新冠肺炎疫情的话呢它除了是一个可能危及人类生命健康的一个严重病毒或者会引起严重疾病以外，那么在它还是一个极具危险性的高传染性的新型病毒那么这个是在2020年1月20日经过这个我们科学家的这种新型的科研工作和临床实践工作才由钟南山在这个中央媒体的平台上去公布它是存在一个人传人的现象那确定了它存在人传人的现象以后，它直接的影响它就是限制了人们的活动范围和活动模式那这个时候大家就有一个共识都知道要减少外出那么与之不同的是有一些人是自愿性的减少外出，但是对于部分区域的人比如说武汉他可能就是国家强制力要控制你他的外出行为。那么他的间接影响的话呢我们看到他会使原有的我们这个高度流动性开放性的社会经济秩序被迫终止那么典型的极端案例就是武汉的一个封城这样的一个举措。所以在这种高度的流动性开放性的这种社会经济秩序被迫终止的情况下，原有的公共事务治理秩序就不得不重置。那么我们这个我就衍生讲一下，就是我们做这个就农村水治理研究的时候比如说我从博士论文开始，包括我现在也在持续关注王亚华老师团队的这个科研成果其实大家都会看到在这个农民工流入城市以后
它其实是对原有的村庄的灌溉秩序是形成了一个改变的啊。那么同样的，在我们的这种原有的高流动性啊、高开放性的这种社会秩序被迫终止以后啊，那么我们原有的一些公共事务啊，它的治理行为，包括它的治理性秩序啊，就也会面临啊同样的一个这个秩序转换的问题。那么当然，由于现在时间还不算长啊，因为我们讲一个制度的产生是需要经年累月的时间的啊，包括我们这个公共事务的资源治理的一个这个秩序的达成啊，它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颁布政策的就行，它实际上是需要使用者和决策者双方的合意啊。那么短期内的话呢，我们看到它是有一些终止情况，很难去现在就很仓促的去说它就被改变了，但是我们是可以持续去观察是否有一些我们原来熟知的一些公共事务治理的这个结构它会慢慢的产生变化啊。那么这个那么这样的一个这个终止行为的话呢，它关键的是阻止了人和人的这种 communication 啊，这个是我们关注的，在 commons 理论里面比较关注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变量啊， communication and interaction 啊。为什么？因为你没有这两个活动的话呢，你就很难去形成决策监督以及惩罚等等这些措施啊。那么在我们传统的这个治理理论里面，我们讲互动啊 interaction， 大家在刚刚的框架图里面也看到了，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过程变量。我们通常在分析行动场域的时候，实际上是在分析互动的过程逻辑啊。那么在现在的一个新情况下啊，那么原有的互动主体啊，它是否以及互动规则啊，它是否仍有技术可行性啊，它可能会因为这种强制性的终止行为啊就戛然而止啊，或者是直接停止了或者终止了这种经济行为或者是公共资源的治理行为啊，所以这个我们是需要再去商榷的啊。那么在我们今天看到啊，其实在疫情很难结束啊，要逐步转入常态化防疫的一个现实条件下那么探索新治理情境下如何维持互动，如何更新治理顺序重造制度就变成我们需要继续讨论和重视的一个问题。那么第三个方面的挑战的话呢，就是新冠肺炎疫情它是带来一个系统性的一个影响啊，那么当然也包括它的一个系统性风险啊。那么一方面的话呢，这个系统性我们从两方面理解啊，一方面就是看它这个新冠肺炎疫情它对治理体系的影响。它是直接改变了我们这个治理生态啊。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从前段时间的这个疫情的中国疫情的这个治理实践，我们可以看到解决疫情它不是简简单单的做好公共卫生治理这一件事情就可以也不是说我们做好这种应急就是治理临时性的应急治理就行的。那么它同时还面临着它衍生而来你要去处置的这个社会稳定问题维持经济的一个必要的运行的问题为什么呢？如果你经济完全的停止的话，甚至在最开始最严峻的阶段，如果你的经济活动完全停止，那谁能够持续性的去生产和供给医疗卫生用品呢？那么这些在今天它的供给状况都有缓解，但是在初期我们看到
包括口罩、隔离服、医疗设备，甚至医院资源啊，医务人员资源啊，都是非常紧缺的啊。那么这个不仅是中国面临这样的问题啊，在你一个大范围人群患病的状态下啊，那么国际社会啊也面临类似的问题啊，所以这个也是各个国家的这个学术共同体要彼此对话的一个原因之一啊。那么这个是一个方面，也就是你的经济部门还是要运转。那么另外是你的社会秩序还要保持一个稳定啊。那么我们通常在以前的具体的一个公共资源治理情境的分析中，我们通常将社会秩序做一个外部变量啊。但是我们在这个疫情的这个条件下，我们会看到社会秩序本身啊，它其实就是一个由多个主体共同供给的一个公共品啊。那么它对于我们这个如果你这个社会秩序比较稳定的话呢，它对于我们这个降低交易费用、做好疫情防控啊，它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外部条件。但是如果社会秩序不稳定啊，那其实就需要消耗更多的治理资源啊，去做防疫之外的事情啊。那么同时我们也看到啊，经济运行和社会稳定啊这两个变量又互为支持。那么在疫情期间，尤其是对那些在隔离条件下的人们，他们的衣食住行问题啊，提供最基本的保障和生存条件啊。我们不是光光就是治病啊，解决患病人群就结束了，而是我们要保障这些患病人群的生存权利啊。所以这个是实际上是我们这个新冠疫情它这个对于治理体系的一个整体的一个影响啊，就是你绝对不简简单单是处理的是卫生这一方面的事情。那么另外一方面，就是在我们应对实际的这个应对措施中啊，我们也需要去设计一系列复杂的政策解决方案啊，系统政策解决方案去完善或者说是去实现我们的这种集体抗疫的这种组织目标啊。那么需要提到的就是在中国尤其是早期阶段，包括我们现在也仍然在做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在短期内，实际上政府部门和社会公众是在一起共同进行大量的制度设计和政策生产活动的啊。那么这些的话呢，涉及到我们社会治理、生活以及防疫的方方面面啊。那么包括交通管理、经济管理、卫生管理等等模块啊，比如说你医疗卫生用品它的生产、配送、分配、使用啊，包括跨地域的这种资源的调配啊，以及这种我们这种省际之间一对一的这种帮扶啊，它都是面临一系列复杂的行动场域和应用情境的。那么以后我们有机会可以在资料充分的条件下去进行更具体的行动场域的选择和分析啊。那么这里的话呢，我就给大家提供一个思路啊。那么所以在这三个特点的这个共同塑造下啊，我们其实在后疫情阶段，我们的公共事务治理啊，它面临的是超出以前公共事务治理经验和治理理论的一些任务和目标的啊。那么所以在我们刚刚讲到这个由于这个新冠肺炎疫情啊，它的这种不确定性、流动性和它的这个系统性
它会使得我们一些公共资源的治理秩序被强制性的一个重置那么这个外部条件其实对各个国家都一样，但是我们在宏观层面上去观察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我是简单的以中美比较为例也没有做更系统化的去研究那么我们会观察到，在跳出中国，我们会观察到全球的抗疫实践过程中不同国家地域，那么他们各国政府和民众在抗疫的态度、防疫的态度、隔离措施和的社会交往等方面它是呈现差异化的价值取向和行为决策的那么我们这里如果以中美为例的话，我们假设一个他们的治理目标一致就是同样面对这个新冠肺炎疫情的威胁，那么如何有效组织集体行动来共同抗击疫情那其实这个对各个国家都这样但是我们会用 IAD 来理解这个我们的这两个国家的这个抗疫过程的话，我们会看到首先biophysical 这边我就把它操作化为这个国情比较那么首先我们可以看到中国和美国它都是国土面积比较大的国家所以这使得它的这个成本和治理难度都会治理压力都会比较大同时他们的生产中心都会分散那这个就联系到我们刚刚讲的，就会出现跨地域这个物资调配的一个必要性因为我们有一些医疗设备还有基本的粮食物资，它可能本省或者本市是不具备它必须从具备生产条件的跨地其他地区转运那这个是当然也是我们现在的一个常见的一个情况因为工业分工。那么同时这两个国家它的大城市的人口密度很高这使得他们的一些比如说纽约啊、武汉呐这种大城市它的这种抗疫任务和抗疫压力都非常艰巨同时他们这两个国家交通运输业相对较发达那么我们国家主要是高铁，美国的话呢主要是航运那么网络基础设施也比较好那么这些都是一些客观的一些技术条件所以综合这两个国家的情况来看就是差异不大二者都面临由于这样的一个体量都面临比较大的一个抗疫压力和扩散风险所以同时在这个网络的技术条件下双方的这种社会群体、社会民众也都能在这种隔离的措施下通过网络去了解信息并且参与到一些治理过程中去那么这个是第一个方面。那么第二个方面我们再看到这个社群的属性也就是我们的这个使用者属性。那么对于在这个抗疫的形势下我们讲这个我们的这个公共利益、公共秩序的它的一个使用者、公共安全的一个使用者，主要的是我们的这个社会民众那么我主要是从两个方面去看他们的这个他们这个特点第一个就是是否能与政府快速达成共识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是否遵从规则那么第一个方面我们看到就是是否能与政府快速达成共识，这个就是有一些很明显的例子来看，我们可以看到中美是有明显差异的那比如说中国就很迅速的就是在国家层面或者说政府层面，在社会公众层面都形成了戴口罩的一个共识。
但是我们从新闻上能够看到，包括甚至在一些科学研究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在美国、西欧一些国家，是否戴口罩，以及在什么场合，是不是所有场合都应该都必须戴口罩，他们是有争论的啊。那么这个争论的话呢，我刚刚其实有提到，就是在政府和社会民众无法达成共识的情况下啊，那么实际上就很难基于统一的治理目标形成统一的治理理念，并且组织行动啊。为什么？因为他在这个抗疫这个共识的第一步就已经焦灼住了。那么类似的例子比如说究竟是防控优先，还是应该维持经济秩序那么在中国我们可以看到基本上是一个逐步替换的过程在一月份到三月份我们的这个是绝对的是防控为主是吧那么在三月份之后的话呢我们就开始逐步的部署复工复产那么是逐步的去恢复社会秩序经济秩序这个是我们国家是一个渐进式的一个过程但是在这个美国以及欧洲我们可以看到对于这个防控的这个复工复产和防控的这个需求之间是存在冲突的对于一些社会民众以及利益方来讲是存在冲突的。那么他们甚至会通过游行通过这个抗议等等这种是吧，在他们的这种国家情境中合法的一些反对方式去争取改变这个规则那比如说这个州长说我们要禁止这个晚上营业或者说进行宵禁那么这个就可能会被民众出于生存需求的民众去他们去反对。为什么呢？这就回到了我们刚刚讲到的防疫是一个系统性的事情如果你不能够解决基本的生存问题的话，或者不可以提供基本条件的话那可能市场的力量或者是单靠政府的卫生管理部门的力量是很难去形成一个去使这个民众接受的那么第二个方面的话呢我是从这个参与的角度来讲就是我们的社会民众从一个低参与水平，首先我们从一个低参与水平来讲，他是否遵从规则这一点那么在 Commons 理论里面，我们其实对这个也有一个变量的规定，叫 conformance compliance to the rules 就是我们对于规则的遵循那么我们看到除了刚刚我们讨论的达成共识以外那么民众其实是会维护他们的共识以及新成立的规则的。那么在中国其实我们要说要全国从上到下都一致其实如果你仔细的去看媒体信息的话，你会发现并不一定，是不是？所以这个也是我一开始讲到单纯从国家治理角度去分析抗疫实践是不足够的那么我们在这个包括口罩隔离措施的严格这些公共秩序的维护实际上是获得了民众的支持的那么极端的一个案例，比如说我们在这个疫情初期我们会在互联网上看到有一些逃离武汉的这个 po 文那么这些 po 文的话发出来以后大家就会看到这就是一个个人利益取向的一个行为就他在没有经过检测的情况下可能会把这个潜藏的病毒带到其他地方传播那就马上就会在网络上被这个市民，实际上就是投射到现实中，就是社会民众去反对去抗议。那么当然对应到我们的治理情境中我们的相关的机关
应该是也有相关的治理制裁行为。所以这个是我们讲到我们社群的中国的这个抗疫社群方面的话呢，实际上他们在这两点上是与美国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区别的。那么第三个方面的话呢，就是一个制度规范。制度规范我这里主要是借用这个 Ostrom 他的这个八项有效设计规则去来观察我们这个中美的这个抗疫的这个区别。那么分别是这个边界清晰和范围一致。那么这个其实我们对照到我们早期的抗疫情境中我们比较熟知的两个词语，就是因测尽测、因收尽收。那么有一些地方比如说香港地区他没有做到因测尽测，他是选择什么自由选择或者说申请制那就在前一阶段他病情出现了反复，那最后还是采用了一个因测尽测的一个处置措施所以这个是跟我们 COMS 理论我觉得是很一致的可以去解释它。那么第二个就是我们的集体决策安排在这个方面的话呢一个方面我们的各个城市它是一个有序竞争的状态但是反观美国的话呢，它是进行市场竞价包括美国也通过这种招牌挂政府购买的方式他去购买紧缺的医疗物资，然后再供给给本管辖区域的民众那这个其实是有本质上的一个区别的。那么包括我们的医保我们对于这个我们对于这个中国的患者我们对于这个患病的人群我们是处于这个完全报销的一个状态那么在国外的话呢它是仍然是以市场规则为主那同时的话呢我们的在我们刚刚讲到的一些具体的例子中，我们也可以看到其实社会民众是有积极的参与，通过网络这种方式积极的参与到这个一些规则的讨论中的就是说这样做不对那么政府在做出回应，那么我到底是应该加强监管还是做一些精准的一些比如说制裁行为那么第三个方面就比如说我们的这个监督机制和我们的这个分级制裁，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疫情的初期阶段包括现在我们通过云监督去看这个医院的这个火神山医院的建成通过新闻媒体传统的监督渠道通过网络媒体等等新的这个监督渠道，包括我们的物资捐献我们这个对于这个物资的公平性分配等等其实所有的网络的民众他都会通过网络去进行参与并且将自己有的碎片化信息公布到这个网络上去还原他的这个实际情况。那么这种实际情况其实我们来讲是只有在治理情境中的那些个体知道的我们很难讲国家就能够知道，比如说一些比如说金银山医院他们医生具体哪个医院少物资等等，或者哪个物资被调错了这些具体的细节。那么这些细节这个公共资源治理的最后一公里实际上是需要治理情境中的那些参与者也是使用者他们去补充上的那么最后的话呢，就是比如说冲突解决组织权确认和这个嵌套治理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实际上这个外围的这种社区管控实践中我们国家和社会是形成了一个有效的合作那包括武汉它的这种最严峻的情况下在没有在公共交通比如说这个公共汽车停运的一个状况下，如何维持医疗人员在服务患病群体的同时保障生活基本作息的这个状况实际上我们看到是有一群志愿者包括这个
企业这个住宿的这个私人个人业主他们会去自主的去制定规则，通过微信联络的方式自发的去帮助去帮助维持这样的一个他们的一个服务行为。那么所以的话呢，综合来看我觉得这个中国公共治理体系的制度优势是三点。那么第一点就是做到信息开放和共享。那么这个一方面是可以降低新冠疫情给后疫情时代公共事务治理带来的不确定性去优化主体决策结构因为你只有知道了更多你才能够去做出一些行为另一方面，那么参与的空间我们会观察到从线下有效的转移到了线上那么当然这个也有我们这个技术治理的功劳那么它可以通过这种网络的方式去扩大我们的管理幅度，降低我们基层治理的成本那么如果我们是传统的方式的话呢，比如说我们原有传统的这种灌溉秩序其实你一个村长能够管好上百人都很不容易了但是我们在城市治理的这种实践，通常是一个街道办事处二三十人要管好几万人那么这个管理效可以有效的可能性就在于你通过技术降低它这种管理成本。那么第二就是我们的社群能够与政府快速达成共识并且共同制定行动方案并认真执行。所以这使得我们中国的抗疫故事在全世界还是比较独树一帜因为它是社会和政府一起有效组织了集体行动去共同的应对了系统性风险。那么第三个方面的话呢，就是目前短期内创设的制度规范是能符合大多数有效的治理规则的在中国那么这个是我做的一个分享。那么本来还有微观层面的一些分享，那么这里我由于时间关系，我就加快的去给大家去做一个介绍。那么微观层面的话呢，我主要就是聚焦到我们公共资源治理最熟悉的场域，就是我们的基层治理场域去看那么制度优势如何转化为治理效能因为你有了良好的政策或者有了良好的制度供给，但是没有去践行的话呢，其实也是无效的所以我这里有三个案例。第一个案例就是厦门的口罩预约那么这个其实其他的城市大家又会看到一个快速学习的一个情况也会有类似的例子那么第二个案例就是老人与健康码。那么第三个就是我们这个方舱医院。那么在因为大家我相信其实对这三个案例应该也是这个新闻热点应该多多少少有所了解那么关键点我都已经写在这个文本上了。那么大家如果后面需要去讨论的话，我们再进一步的讨论。那么微观层面上我觉得这个中国制度优势转化为治理效能，它有三方面的一个原因那么第一，它以社区为治理的基本单元以公共空间治理为补充。那么这种公共空间治理包括交通运输设备，比如说高铁，比如说这个一个班次的飞机这是我们的公共空间，或者说一个餐馆这个是以这个流动性的公共空间为补充。以降低这样的话呢，它就可以降低不确定性为前提进行模块化设计这样做的好处就是它可以控制影响范围和降低治理难度同时像方舱医院它通过这种外部资源的有效介入和系统性的支持。我们讲方舱医院除了它本身它是一个集中收治轻症患者的一个功能设置以外，那么重要的是它不是一个孤岛那么周围的技术支持生活支持物资支持包括市场志愿服务它是都是有
使得它这个模块化设计啊变得有效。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我们在微观层面上中国实际上是以政策学习为前提进行了大量的事例化设计。包括我们的这个口罩预约的这个案例以及这个老人的这个健康码的这个设计等等。我们看到出现过问题但是我们做治理研究的人需要观察到的是出现问题不要紧出现问题以后它怎么解决是更为重要的一些事实。那么所以我们会看到一方面我们居民对于自身环境的认知学习和创新式的利用它是一个提升治理效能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内在动力。另外一方面在中国地方政府间的这个良性晋升在这个抗疫的过程中实际上它为这个治理效能的提高也提供了一个外在的一个动力。那么第三个方面就是我们的技术治理我们讲确实是我们这次抗疫实践中的一个亮点那么它关键对于 commons 实践来讲它的关键之处在于它维持了我们社会公众的参与水平它的价值最重要的在于这里那么以这个维持互动和参与为基础它才能够实现政策讨论加强监督在线上解决冲突等等功能那么这个当然也会倒逼我们的电子政务在这个线上的这种实际效能会在下一阶段会更强但是因为电子政务也是一个很具体的研究方向我们这里就不再做深入的讨论所以最后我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结论的话就是我觉得在这个中国的抗疫实践中它的宏观制度设计和基层的制度创设很好的消解了后疫情时代新冠肺炎疫情造成的一系列治理困境那么宏观层面的话呢它是社群和这个政府它通过技术工具实现了有效沟通和双向反馈维持了这个互动这个过程变量始终在场。那么这个以此为前提的话呢我们才能够达成以防疫优先为共识然后逐步复工复产这样的一个行动方案并且持续的对一些具体的政策进行调试和优化。那么在微观方面的话呢我们会看到在基层广阔的治理创新实践中我们其实现在讲政策创新已经非常常见了那么关键是在这种创新实践中基层实际上比较能动性的将我们的一些有效的治理原则嵌入到了它的这个长行动场域中那么具体来讲它会去通过优化占有和供给的安排去强化我们的治理效能比如说我们的这个老人他作为一个就是对于数字化比较不熟悉的一个使用群体，那你怎么去优化它对于本身它的对于公共空间的使用权那这个实际上是需要我们政策进行更精细化的一些设计。那么这些精细化的设计实际上就是我们这个基层治理的重要内容。那么我今天想给大家分享的主要是好，谢谢周老师。周老师花了一个多小时的时间给我们做了一个非常好的分享分享了他对后疫情时代 commons 这个视角的这样一些观察哈。我看那个线上有很多的朋友都在认真的听我就稍微做几句评论然后呢请线上的朋友们可以在咱们腾讯会议的这个聊天里面可以发送问题。我看刚才已经有些问题请大家来继续发送问题。然后呢我们可以花一点时间来进行互动讨论。实际上这个今天我看线上的可能很多朋友之前可能没有接触过 commons 这个领域，所以有很多的问题，比如说
公共事务和公共事务啊，这个一个是物质的物啊，一个是务必的物，这两个物到底有什么差别哈？实际上 commons 作为公共事务，它是一个非常特定的学术研究对象哈。这个实际上是有非常悠久的研究传统啊，就是奥斯特罗姆夫妇就奠定了一个研究传统。作为 commons 的学者呢，实际上是关注两大类问题。第一类问题呢，就是对 commons 本身的研究。那么这个研究呢，经过40年的发展呢，实际上它越来越复杂，从早期的common pool resources 就是公共池塘资源，到后来的一般性的 commons， 也就是所谓的 collective goods， 就是除了私人物品之外的需要集体行动的物品都可以称之为叫 commons， 一直到现在更为复杂的人与自然交互的这个复杂的社会生态系统，实际上都是 commons 学者研究的对象实际上专业学者们都在讨论复杂的公共事务应该如何实现良好的治理包括像奥斯特罗姆教授本人，他早年研究的是比较简单的灌溉系统草地森林系统但是到了他的晚年呢，他研究的这个对象越来越宏大像他这个去世之前在关注全球气候变化的治理，这就是 commons 作为这个研究对象他的这个发展的一个趋势那么第二类问题呢，作为 commons 学者实际上他们试图把这个 commons 作为一种研究的视角去观察这个世界去对各种治理问题能够发表见解今天呢朱倩老师的这个分享呢显然是属于后者就试图把这个 commons 作为一个分析的视角来理解我们这个后疫情时代的公共治理问题所以今天的这个分享呢，我想是由易到难，从非常简单的这个概念和理论出发那么一直到围绕疫情时代的公共治理有一些非常深入的思考。今天的这个理论方法呢，我想是用了 commons 里面比较流行的制度分析发展框架IAD 框架那么也采用了 IAD 框架当中的一些具体的要件，那么对这些要件呢进行具体分析那么从两组一组呢是宏观的中美比较分析第二组呢是微观的社区观察，从这两个不同的层面那么利用 IAD 的要件进行观察和思考，这是今天采用的理论思考的方法那么通过这样一种新的理论视角呢，实际上对这样一个非常复杂的公共治理问题提出了很多有价值的洞见就反映在刚才最后的这个几张 PPT 上那么周老师给大家分享了他的一些这个思考，这些思考呢对于我们思考当下这个中国的治理体系它所展现出的这种强有力的治理效能，它背后的那个内在的机制是非常有意义的我想呢这个分享因为时间关系没有进一步展开，但实际上还有很多有价值的问题还值得进一步的来讨论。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就看看这个咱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讨论几个问题我们也请周老师可以做进一步的解释和回应。那个前面有一个问题公共事务与公共事务这个呢我简单回应一会儿周老师也还可以进一步来回应。这个实际上呢我个人的理解公共事务是一个特定的研究对象 commons, 公共事务呢 public affairs, 实际上呢公共事务是所谓 commons 呢是commons 是 public affairs 的一个子集就是它是其中的一部分因为它更多的强调是一种对象，但是公共事务 public affairs 呢它实际上呢还有一个过程的概念，它是一个更一般性的一个概念所以它实际上呢是不同的角度去看待公共领域但是呢公共事务 public affairs 是一个更一般性的说法这是我这么简单来解释这是给周老师的一些问题。您在制度优势当中提到参与空间从线下有效转移到线上这个请进一步来阐释线上讨论全球都有中国的情况和优势在哪里。好，有请那个周老师来回应。谢谢各位同学那么这个关于参与空间从线下转移到线上，那么这个首先它这个参与情境我们讲是疫情条件下一个怎么说一个强制性的一个选择因为我们
不能在这个线下去进行更多的活动。那么在中国的这个治理防疫实践中，我们看到这个我们的一些线上的一些讨论，其实在这个稍后的政策调试过程中是有被政府所回应并且采纳的。那么这个是我想它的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方面啊，也就是我刚刚讲到的，它维持了互动的有效性啊。那么就您感兴趣的，就是说线上讨论全球都有啊，那么中国的情况啊，这个区别在哪啊？那么我们想说由于疫情的这制性条件啊，所以其实所有的国家和地区现在有关就是常态化的一些讨论啊，可能都转移到了线上啊，这个是疫情造成的，不是我们选择的。那么国外的话呢，有一个问题，电脑没电了。那个我现在用手机和大家进一步分享。那么就是线上的一个区别在于就是我刚刚讲到的，那么美国的话呢，由于它的这个利益集团本身啊，它是没有形成共识的，所以在这个信息治理还有信息公布这一块儿，其实它会投射到社会上，使得戴口罩是否应该戴口罩、防疫措施等等这些基本问题是经历了一个很长时间的讨论，甚至没有结束这个是一个根本性的一个区别与中国。那么中国的话呢，它主要的是在这个前期有共识的基础上在后期对进一步的行动方案进行细化和优化那么这个是我想补充的关于刚刚这位同学的一个这个提问王老师。好，那个周老师，那个你看咱们这个腾讯会议聊天群里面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关于不确定性，就约束条件中的不确定性如何来看待，因为实际上历史上发生过多次瘟疫瘟疫都会带来不确定性所以呢就是如何来看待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不确定性那么这个我在这个分析这个新冠疫情对于公共事务治理的结构性影响的时候，第一点有谈到就是瘟疫的话呢，它作为一个就是客观风险是存在，但是新冠肺炎本身这个具体的病毒，它是一个全新的未知的不知道解决办法的和诊疗，并且没有明确的有效的诊疗手段的一个病毒所以这个是我们讲不确定性的一个理据所以的话呢我们不是从瘟疫的这个分类的角度去讲它不确定性存在的客观性，而是从这个新冠肺炎疫情本身它的这种新出现的这个属性去讲所以这个是我想回应这位同学的所以这个以此为条件，我们才能够对于这个疫情防控的这种不知如何是好，以及这个使用者缺乏常识这些做出解释这个是我们对。好，我们线上还有一个问题，然后呢我们就大家如果想开麦的话，有想开麦提问的老师同学也欢迎我们下面这个线上还有一个问题，请问老师，这个公共事务治理的出发点是什么，能不能分析一下中美治理公共事务的出发点各是什么，看看周老师要不要回应一下这个问题。谢谢这位同学。这个公共事务治理的出发点，这个我们讲它还是以这里我更正您一下，就是您可能想讲的应该是物理的那个物是吧，公共事务就是我们英文表述是 commons 那么
那么 Commons 治理的出发点实际上还是根本上就是我们一开始文献部分所讲的，想解决 tragedy of the commons 以及集体行动的问题。我们不是去为了维护哪个治理集团而去分析问题。我觉得这个是可能我们在这个空间我们可以讨论的啊、而是我们是以资源的这个可持续发展啊、来讨论问题的啊、所以这个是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中美去进行公共事务治理的时候，其实它的出发点应该是一致的啊、那么不同的地方是在于它的这个我们以 IAD 为例的话呢，不同的地方在于它的 community 这个变量以及它的 institution 的变量不一样。那么您可能想理解的就是中国和美国这个治理理念啊、治理习惯啊，比如说我们更多的是用一些公共规则啊，那么美国可能先所有的都优先市场规则啊，那么这其实是我们的制度变量啊，去来分析我们的公共事务治理的问题啊，这个希望能够帮助你进一步理解我们的这个方向啊。这个问题我就补充一句啊，我觉得任何公共事务治理啊，它实际上它的出发点也好，目的也好，实际上都是为了实现良好的治理，避免工地的悲剧，核心的就是实现这个有效的集体行动。所以实际上你去看任何国家它应对疫情啊，核心是这么一个问题，就是人群之间如何有效的这个互动。你包括美国的疫情应对，各个州的行为，包括总统的表现，也都是这个集体行动的一部分啊，他们最终合到一起形成一种集体行动的结果。那么我们通过这个结果去看他这个治理体系是不是有效啊，这是我们观察问题的基本出发点。好，那个我们线上的朋友有没有想开麦来提问的啊，有没有开麦来提问的，可以打开麦，我们可以这个线上直接来提问，有没有这个同志啊要开麦的，可以直接举手啊。好，这里面还有一个问题哈，这个可以直接开麦，我看这个线上还有问题，请问中国防疫的过程中有哪些机制有效解决了工地悲剧，比如说谣言啊，看周老师这个问题有没有回应。这个我就不讲太多了，因为这个其实是我很想跟大家一起去探索的一个话题。那么大家刚刚看到我在这个最后一张 slide 上也写了，就是我们今后的话其实对于互联网公共空间它的这个治理秩序还有治理行为，我们是不是可以去了解啊，首先去了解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以及如何去参与进去这个是我觉得可以去进一步讨论的。但是我们现在已有的这个 commons 学科的话呢，主要还是在研究自然资源以及 urban commons 有一部分啊，但是对于这种新形态的这种虚拟的这种公共事务治理，其实我觉得是一个蓝海，就是是很重要的一片蓝海，就是王老师这个我是觉得这实际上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切入点，可以去研究和讨论的啊。好，这个就引向了 commons 这个领域的一些前沿性的新兴领域。比如说近年来围绕这个数字工地的治理啊，实际上是目前当今世界非常热门的一个新兴的一个领域。也包括像这个 urban commons 是吧，城市工地的这个问题。也包括这个太空工地的问题是吧，太空工地现在也是很热门的一个话题。就是说实际上这种新兴的 commons 的治理啊是非常非常有价值。国外其实发展很快，我们国内呢可能很少有学者从这个视角来研究，但也有人研究这些问题啊，只不过很少有人从 commons 这个视角来研究问题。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呢commons 的这个研究空间是非常巨大的啊，它可以拓展的领域也是非常宽广的。好，我们要不回答这个线上的最后一个问题。
这个疫情对中国和世界经济都有影响，老师能不能说一下中国经济在后疫情时代的现状和未来呢？我很关注中小企业的生存现状，疫情对中国制造业的进出口业务的影响情况。周老师，这个问题有没有回应？这个问题非常就非常具体啊。这个我其实对于这个方向的话没有更多的了解啊，这个我非常客观的去和同学去交流。因为中国经济在后疫情时代的话呢，我觉得它不光是受疫情影响的一个原因啊，因为这个我们需要把这个变量确定一下，就是中国的这个经济形势的变化并不是从疫情开始发生的，那准确来说，它是从这个贸易战，这个世界经济形势变化以后啊，这个开始的。所以我建议这位同学，如果对这个方向感兴趣的话，看看能不能够从这个政治经济学的角度去多做一些了解啊，这个是我的一个建议啊。好，这位同学提的这个问题啊，实际上是一个疫情对经济冲击啊这么一个话题。那么这个问题呢，实际上我们可以从 Commons 视角做分析，但 Commons 视角的分析啊也是有它的局限性，它更多呢是一种制度分析视角的治理，对治理问题的一个洞见的分析。那么对经济本身的影响呢，依赖大量的经济学的工具来进行定量的分析测算哈。那么这个方面呢，可能 Commons 视角不一定能提供进一步的洞见了。所以任何一个理论视角、分析视角都有它的局限性哈。我们不要指望一个工具能包打天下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研究任何问题实际上都有多种视角、多种理论维度啊，来一起放到一块来看，这样就更加的综合哈。所以也不能说我们今天讨论 Commons 就觉得它可以解释一些问题啊，也要意识到它的局限性。好，那么由于时间关系呢，我们的今天的这个演讲和互动环节啊，就先到此告一段落。那么最后呢，我预告一下国际公共事务学会啊近期的一些活动啊，也欢迎有兴趣的朋友啊这个来参加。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啊，这个国际公共事务学会呢，因为它每两年就有一次全球大会，那么它的这个第18届吧，应该是这个全球大会呢是明年的10月份在美国的应该是亚利桑那啊，应该是在亚利桑那来举行，还有一年的时间。那么在这未来的这一年期间呢，实际上在全世界各地啊，有各种主题形式多样的 Commons 的这个专场的这个研讨会啊，这个我们这有一个列表哈，包括有这个空间太空这个太空空间的这个治理，渔业的这个 Commons 的治理，人类市的这个人类市的这个公共事务治理，还有城市工地的治理啊，多中心治理，水公共事务治理，知识工地的治理啊，森林的治理，土地的治理哈，各种各样的 Commons 治理，在未来一年有各种各样的这个研讨活动啊，这个欢迎有兴趣的朋友参加。同时呢也非常的这个欢迎呢有兴趣的同志啊能够加入国际公共事务学会啊，成为会员啊。这个我们这个片子呢提供了它的官网的地址和成为这个会员的注册方式。那么注册成为会员之后啊，会享受到很多国际公共事务学会的优势的服务啊，包括参会的折扣啊，包括免费的这个每周都有信息分享的这个刊物啊，还有很多参加一些活动的一些机会哈，所以也非常欢迎大家积极的注册啊，成为会员。那么同时呢，这个我们国际公共事务学会中国区啊，在这个国际公共事务学会的官网上，我们也有一个中国频道啊，所以呢，这个我们这个频道也会及时的反映中国区的一些活动的近况和一些相关的成果，也非常欢迎大家浏览这个官网啊，积极的参与，也包括投稿啊，也都非常欢迎。同时呢，我们有一个微信公号，就叫公共事务治理啊，已经运行了多年，大家呢也可以通过这个公号来及时关注我们的活动动态。同时我们还有一个微信群啊，这微信群呢是我们这个中国区的这个比较活跃的 Commons 的学生学者啊，一个交流信息交流群啊，大家有兴趣的话也可以扫码加入。
所以呢这个 Commons 在中国是一个新兴的研究领域啊，那么它非常有前景，对于当下中国的治理问题啊也非常的有潜在的学术价值啊，现在只是刚刚开始，所以非常欢迎年轻的朋友年轻的学生能够这个关注啊，能够加入这么一个新兴的研究方向。好，那么我们今天的这个活动呢就到此结束。那么最后呢我再一次感谢厦门大学的周倩老师带给我们的精彩分享，也感谢各位线上的老师同学积极的参与今天的活动。那么我们在未来的一两个月时间里面，我们陆陆续续还会有其他的活动，我们也会及时的在我们的官网和微信公号上来进行公告也敬请大家来关注。好，那我们今天的活动就到此结束感谢大家，也感谢我们所有工作人员为这次中国区活动的成功的举办所付出的辛劳。好，谢谢大家，我们再见。